毛太长显老，我要给胖子变瘦变年轻。咱们先双手轻推，取下圆刀头，换留毛刀头六毫米的给胖子推背部。背部顺毛往下推，轻松不卡毛。左右两侧和脖子下方也是顺毛往下推。前胸腹底毛位置逆向往上推。然后双手取下六毫米刀头，换九毫米留毛刀头推腿部。想要留腿毛的卡尺不要推到底，轻推外面一层，然后用剪子修剪一下，一条完美的小腿就出来了。前后四条腿的修法都一样哦，轻推外面一层，然后再稍作修剪，好用就是这么不卡毛，在家轻松给狗宝做美容，省米给狗宝买好吃的。瘦了是吗？瘦了。胖子用的是四季套装。